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晴薇老师。今天是2月3号。如果在你的手机号码当中有203这样的一组数字，你呢是一个口才非常的好，可以呢这个适合做讲师、律师或者是销售类的工作。这组数字呢是会赚钱，可是也有很多口舌是非，成也口才，败也口才，走到哪里都有很多的小人和口舌是非，也容易有官非。在这个爱情方面，通常来说呢，时间不多久之后也是容易有这个口舌是非影响你的婚姻。财富方面也是会破财，因为讲错话而破财。在健康方面容易有肠胃呼吸系统的疾病，开刀手术之类的，没有什么贵人相助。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想学习更多的数字知识，欢迎来参加我们的营养数字能量学的讲座或者是课程。